大家好啊，这期是一期旧油的检测啊。车型呢是雅马哈的 R1，跑了3000公里。机油用的是拉风的 USVO 的10W40，驾驶风格偏爆了一些，转速一般不低于6000，更偏向于8000转以上啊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检测的新旧油参数对比啊，100度运动粘度从新油的 14.57 降到了旧油的 14.16， 粘度下降率只有 3%， 非常轻啊，粘度下降率。然后40度运动粘度从新油的 93.38 下降到了旧油的 79， 粘度下降率 15%， 也还是比较轻的啊。粘度指数新油162，旧油187。高温性能方面，闪点的话是由新油的245度的闪点降到了旧油的197度的闪点，旧油的闪点还很接近200度，燃油稀释的影响很小，然后稀释大概也就在1%到2%这种。然后低温性能方面，轻点的话是由新油的零下61啊升到了旧油的零下57，轻点是上升的，侧面证明这个燃油稀释也比较少，是有一定程度的氧化。然后按这位车主的驾驶风格，然后还有这个雅马哈 R1 这车型用拉风的 USO 1040这种油来说啊，保养里程是可以达到手册的6000公里一换的，没有问题。如果就是比较爱惜车，你说我5000公里一换也没有问题。但是实际雅马哈 R1 你用这种高粘的全合成油，比方说这个拉风的 USO 啊，雅马哈原厂的那个金标啊，包括耐克的540啊，这种高粘的10W40 或 5W40 来用的话，保养里程5、6千绝对没问题。即使你偏爆类5000一换都可以，尤其是100度运动粘度下降率是很低的，而且燃油稀释率也低。是你要说纯氧化方面，是4+5的油氧化程度一般都是很低的也。好，这期就到这儿，拜拜。